Yo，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阿豪 ATH。看到我身后这个背景就知道我回来马来西亚了。回来马来西亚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来拍一个你们大家敲碗了非常久的一款车，就是我身后这一台。影片开始前，要来为大家介绍一款70迈超高性价比的产品，就是这一台70迈 A500S 前后双镜头拍摄的行车记录器。这一款70迈的 A500S 呢，它是可以拍摄1944P 超高清、超广角画面，而且还是一个前后拍摄镜头。这个呢，就是它的后方拍摄镜头。它的前置镜头主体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一个小萤幕，所以你就不用担心在安装的时候装歪掉或者拍歪掉了。这个70迈的 A500S 呢，你可以通过70迈的手机软件连接，然后通过 WiFi 下载你所拍摄到的内容到你的手机里面70迈的 A500S 是内置 WiFi， 还内置 GPS 功能哦，而且最梗的就是它还支持 ADAS 功能，你可以侦测前方车辆、前方道路的白线条，而且如果发生碰撞的时候，也可以有紧急录影功能，它还具备停车监控功能，这一点真的是 very 的 good job。如果你想要找一台价钱非常合理、拍摄出来的画面又有超高清的行车记录器的话，我推荐大家使用70迈的 A500S。至于价钱方面，真的非常良心，只要在我的影片下方留言置顶区那边就可以找到70迈 A500S 的购买链接，点击进去你就可以查看它的价钱了啦。你们看到这样的价钱不要以为它是便宜货、老牙货。70迈的产品呢，主打什么？就是稳定。70迈的手机软件稳定度呢是超越所有竞争对手的。像我自己呢，现在用着的每一台车都是使用70迈的产品，所以如果你们想要买到70迈 A500S 或者其他70迈的产品的话，都可以到我影片下方找到它的官网链接，而且关注他们的官网，还有在他们的官网购物，还可以获得回扣 voucher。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进入今天的主要内容啦。非常感谢 Johor Bahru Skudai Kiri 这边的一间 Yongmeng Honda Showroom 借我们这一台 WRV RS， 然后我们现在把这辆车开进一个干蹦的地方来做拍摄。因为这一款车呢，它的这个定位是一个小型 crossover A segment crossover， 就好像 Perodor Activa 那样。那今天最主要的就是要来跟大家讲解一下它的驾驶体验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啊。之前呢，我们就有拍摄过这一辆车的 Exterior、Interior， 还有一些详细的配置介绍。今天我们主要的是要来讲它的驾驶体验啦，所以外观Interior 方面我们就不会讲太多。但是讲到外观你们看这个颜色，这个是我最喜欢的颜色了。WRV 有很多种颜色，当然主打色我相信是红色啦，很多人会选红色。如果我买的话，我应该会买这个，它是带灰的一个白色，我觉得这个颜色看起来真的很帅，尤其是搭配起它的这个车头的 LED Daytime Running Light， 还有它的这个 Reflector 的 Full LED 车灯，真的很好看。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台车的车身侧面车身侧面我们可以看到，只有前方有门把手，后方的门把手跑去哪里了？它把它藏在那个接近 C 柱的位置。然后这一台车呢是已经安装上了一套 Modular 的 Body Kit， 所以呢，比起之前你们看到我的那一部影片，它在外观方面是更加好看啦。车尾部分我觉得比起它的直接竞争对手，这个屁股真的吸引我啦，尤其是这个车灯 very good。如果上一部外观片，也就是包括 Interior、Exterior 的那个介绍影片，你们错过了的话，都可以点击我影片右上角这个 link 过去看一下。现在我们就废话少说，直接跳上这一台车，感受一下把这辆车开在路上是什么样的一个 feeling。而且我们等下还会用它的 ACC 自动跟车来体验一下是什么样的感觉。Let's go。OK， 现在来到的就是这一个 WRV 的试驾环节。这一辆是一个高配版本的 WRV， 所以呢，我们在 Interior 方面就可以看到它跟低配版本呢是有一点点的小差别啦，好像 dashboard 上面有一点点这个皮革包覆，还有红色的车缝线然后椅子方面呢是这种皮革的椅子然后它其实是皮革 mix 一点布料啦，然后也是有这种红色的车缝线点缀。我觉得这个 Interior 椅子方面坐起来
以我的这个坐姿来讲的话，我已经调整到我个人的一个舒适坐姿了。过后，我觉得这个椅子老实讲，它是会有一点点小张，所以以我这样子的身材啦，身高170，体重差不多62kg，坐起来我觉得有一点小，但是我喜欢它的这个椅子哦。有一个衬托这个腰部，它会顶上来这样，然后我坐起来的 feeling 就是感觉驾长途会比较舒服，不会腰酸的感觉。你觉得坐在 passenger side feeling 这样？背后方面我是觉得舒服的，只是左右包覆性输一点点，会吗？哦，会比较小一点哦。然后这个椅子的大腿支撑也会比较短一点啦。没有关系啦，因为这辆车它的这个定位呢是在差不多 A segment 的小型 crossover， 最直接的竞争对手啊，其实就是 Perodua 的 Ativa。可是很多人可能会不认同啊，会觉得Ativa 这样便宜，这辆 WRV 比较贵，所以 WRV 的 segment 一定是比较高一级。其实 segment 不是用价钱来区分的，而是用这个车的尺寸啊，它的这个 category 来做区分。那如果你问我这辆车跟 Ativa 加起来，两者之间的差别在哪里呢？可以很直接的跟你讲，这个 engine 啊是 smooth 过 Ativa 太多了。大家都知道 Ativa 是一个3缸引擎，3缸引擎啊，在开车的时候，不管是在怠速还是在加速还是在行驶的时候，都会有一定程度的震动。当然，如果是讲 X50 啊，还是 X90，还是新款 X70的那个1.5 3缸涡轮增压引擎来讲的话，他们有多一个专门拿来 counter weight 的那个机械结构，好像假的 piston 这样啦。所以呢，它的那个震动比起 Ativa 会来的少很多啊。然后 Ativa 的那个震动，因为我家里也是有一辆 Ativa， 哇，真的够力啊！你那辆车驾超过2万3万公里过后啊，那个震动是够力啊！尤其是你在停车怠速的时候，红绿灯踩着刹车打住低档的时候，你就会 feel 到那个PlayStation 的遥控。这个是3缸引擎的一个天生的一个弊端，因为3缸它不管怎样除它都除不完，它不能抵消。所以你看 piston 越多的车，它的 engine 越平顺，好像 V6 啊，对吧？你的是 V6 嘛？可是可以 feel 到的就是可能这一辆车因为是跟 showroom 借的，他们在轮胎方面的气压可能打的比较多，所以那个路面回馈感觉就会比较明显，比较跳一点点。如果是把那个轮胎的风放到比较正常的一个气压值，我相信开起来感觉会不错啦。然后这辆车坐在里面驾驶，我觉得啊，它就是一台小车啦，你不要觉得它是一个好像X50 的 size 还是 HRV 的 size， 没有啊，它没有那样大辆啊，它还是一个小小的车。OK， 再来我们来讲一下这辆车的噪音表现，因为它还是一辆 A segment 的 crossover， 所以在噪音表现方面我也没有太过要求太高啦。我是可以明显的 feel 到这辆车的轮胎噪音还是蛮大声的。不知道你们在画面上这样子看的话，会不会听到我由这个麦克风收音收进去的一些轮胎噪音？风声的话就还好，没有加很快，我们的时速大概是在80到100之间。风声我觉得会比我的 Vios 来的小 ，Vios 的风噪声真的很严重。前辆 Vios 其实也不是一辆便宜车哦，也是要10万。然后这辆车虽然它有 Door Visor， 可是在同一个时速的情况下，那个由 Door Visor 那边发出来的风噪声，我觉得会比 Vios 的小，但是轮胎噪音会比 Vios 的大，对吗？对，但是 engine 声就很少。哇 ，engine 声很少，这辆车 engine 很 smooth， 所以我刚刚就讲了，如果你拿它来跟3缸的 Ativa 做比较，真的不需要比了，直接来试驾这辆车，你就知道 Honda 在引擎方面的这一块啊，还是的确有一套的。那我们讲了这样多这辆车的优点啊，我还是要讲一下这辆车的缺点。虽然这个缺点对一些人来讲真的不要紧啦，可是因为我是有每天在用车的人，时常用一些配置、一些配备的时候，你就会产生一个依赖心态，就好像360这辆车没有360啊，但是它有 reverse camera。如果是讲你要 park 一些比较狭窄的 parking 的话，像我呢，我就会用360来判断我旁边有没有东西。但是这辆车其实也还好啦，因为它小小一台嘛，而且它短尾，对side parking 什么的话，我觉得还是容易的。OK， 然后这辆车 Honda 非常贴心，它就给了一个 Lane Watch 的功能。我们打开这个左边的 Signal， 就会出现一个画面是在这个中间的多媒体播放主机这一边哦。我们一般上开车啊，右边的望后镜我们比较容易看到一个比较大的画面，左边的死角会比较多，所以呢，给你看到你旁边
边的一个画面，是有车啊，没有车啊，有没有摩托啊，知道啦，马来西亚的摩托啊。这时候 Lane Watch 就可以让你可以看到旁边有没有车啦。然后我喜欢它的这个黑色的车顶 ，A 柱、B 柱、C 柱，还有车顶全部都是黑到完。其实这个东西啊，是一个 safety features 来的。我们的人的眼睛其实是很广角的。那平时如果我们开车的时候，车顶 dashboard 都是黑色，我们可以更加 focus 在中间的这个画面。所以对于好像我们 driver 来讲的话，会更加集中在前面的那个画面。所以我很喜欢这种黑色顶。OK， 讲了那么多，现在我们来讲一下大家非常期待的动力表现。这辆车呢，大家其实也不要对它的动力有太大的那个向往啦，因为它就是一个1500cc 4缸 NA 引擎，好像我们现在这样子，一脚油门下到完。它会有一个模拟换挡，虽然它是 CVT， 可是还是会有那个 RPM， 你不会 feel 到任何的爆冲，不会有很大的冲劲。可是城市市区使用肯定是没有问题啦。当然买这一台车，你当然不是 target 要去赛车啦 ，WRV 来的。这辆车有这样子的动力，觉得是够用啦，没有问题。然后其实这辆车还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哦，就是 ACC 自动跟车，可以在这个方向盘这边启动这个 ACC 自动跟车功能，它就会启动这个跟车系统啊，然后还可以打开一个方向盘辅助的功能，它就会把这台车 keep 在路中间。而且我觉得它的这个跟车是跟到算是蛮 smooth 的啦。当然比起我的 Vios 啊是好很多啊。当然我们不能把这个手放开太久啊，它会 warning 我们，要我们抓回这个 steering。毕竟它不是一个 autopilot， 它不是自动驾驶功能，所以大家不要误会啊，它只是一个辅助功能。OK， 现在它是自动加速，你看我的脚在这边。我没有踩油，没有踩 brake， 然后它 sense 到前面的车的时候，它就会开始减速，而且它还会把这台车固定在2条白线的中间。这一点比起我的 Vios 真的是好很多，而且它的刹车的力道舒服舒适的。我的 Vios 啊是那种突然给你重刹车很险啊，这样了，觉得那个 ACC 有好像没有这样。OK， 好了，今天的这个 WRV 的试驾体验是稍微比较简短一点点，但是也相信让很多人清楚理解这台车跟 Ativa 到底两者之间有什么明显的差别。首先 build quality 还有引擎噪音这些 Honda 就是 Honda， 它价几万块一定有它的理由的。然后这一套 ACC 自动跟车比起 Toyota Vios， 当然也包括 Ativa 的那个 ACC 自动跟车呢，是来的强很多。然后乘坐表现方面，我是觉得椅子比较硬一点。再来就是这辆车，因为它是一辆 crossover 嘛，它的 handling 是还好罢了啦，它就是一台家用车、家庭车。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希望大家可以到我们这个 Skudai Kiri 这边的Yongming来试驾这一款车。这一台车现在已经开始在马来西亚发售了一段时间了啦，路上也开始陆陆续续看到有人的车已经拿到了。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一定要来试驾体验一下，你就知道我今天讲的这一些东西是什么样的一个概念。然后当然我还是要重复讲那一句啦，这个世界上是没有完美的车的。你问我这辆 WRV 完美吗？不完美。可是这个世界上一定会有一款车是适合你的，所以要怎样知道适不适合呢？就要去试驾这一辆车啦。那如果你们要试驾这辆车，需要 make appointment 的话，都可以在我的影片下方留言置顶区那边找到Yongming他们的这个负责人哦。OK， 今天的这一部影片就先到这里。喜欢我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要跟它动下去。我是阿豪 ATH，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Goodbye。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其实嘛，最近有在做活动啊，也就是一个叫做 Spend and Win 的活动，总价值达2万马币啊！大奖呢，我们将会送出一台 iPhone 15 Pro Max 256GB 版本啊。二奖呢，我们将会送出2台小米的43寸 Smart TV。三奖方面，我们将会送出3台小米的 G10 手持吸尘器。至于安慰奖，我们没有再吝啬的啦，直接送出30份 MyMore 的 Watch智能手表。活动日期即将来临，所以赶紧到我的影片下方留言置顶区那边找到它的 link， 希望大家赶快把你们要买的70迈产品放进购物车，赶快跟它下单啦！